Look at my hand. Take a deep breath in. Now sleep deeper. 国外超夯的催眠减肥法，患者跟着治疗师的指令过了七分钟。I feel like I don't crave as much chocolate. 在谈话过程中塑造情境，降低患者吃垃圾食物的欲望。记者实际测试看看。一个健康的身体，一个健康的饮食习惯。催眠导师透过声音引导，不久后就能让人放松融入环境。为何可以辅助减肥？关键就在好，其实催眠是做一个辅助的角色，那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是协助当事人找到他内心好对于那个想要瘦下来那个自己真正的渴望是什么。因为每个人可能是不一样的，好，有些人可能是希望自己是健康有活力的，但有些人可能是希望自己穿上某件特别好看的洋装，然后呢被人家喜欢。催眠减肥 SOP 第一步会先咨询，厘清困扰和渴望，接着进入诱导和深化，再由催眠导师下指令调整，像是鼓励让自己变更瘦、更健康，也是最关键的步骤。一些所谓指令，我让你分散那些所谓的饥饿。阈值哈，都不会一直想去吃东西哦。有些人也不太合适，糖尿病或者心脏病的病人哦。如果说你用一种很被动式的，一直不要吃的时候，他有些会一些血压的变化。催眠并不是人人都适合，国外也曾研究，肥胖若是和情绪问题有关，若没先将问题根本消除，还可能衍生出厌食症。想要健康减肥，最重要的还是均衡饮食搭配运动，才是减重的不二法门。三立新闻何孟哲、戴伟成、林昀。